熊猫的智商究竟相当于人类的几岁呢？虽然大熊猫智商的确切数值目前在科学界暂时还没有定论，但跟它天天待在一起的饲养员应该最有发言权，并且从日常熊猫的行为观察看来，大熊猫的智商应该是比较高的。每天饲养员给大熊猫供给食物，这些食物大熊猫并不会全部食用，而是在这些食物中挑选出最新鲜的进行采食。而且每只大熊猫都有自己喜欢的食物，也有自己讨厌的食物，它们对待食物有自己的思考和选择，并且大熊猫经过饲养员常年的饲养和接触，很多时候能够准确理解饲养员的话，并进行简单的交流和互动。若是经过训练，大熊猫还能进行杂技表演，常年的语言和动作的沟通，使得熊猫和人类之间能进行情感的交流，并且在科学界通常都是由本体的脑容量大小决定智商的高低。熊猫普遍还算是比较大的，智商较高于一般的狗狗。由此，一些科学家推测，一般成年熊猫的智商大约相当于人类3到4岁。